老王是个伐木工人，这些年他都独自生活在树林里，那个建在大树上的小木屋里。别看老王过的是一副清贫的模样，实际上他还隐藏着一个不为人知的秘密。几年前，老王在伐木的时候，偶然发现这里的树木只要被砍了一刀，就会立刻结出遍布全身的紫晶石。这种紫晶石价格昂贵，老王顿时觉得自己找到了一个来钱的妙招。于是他开始四处寻找能结出紫晶石的树木，不仅会在它们的身上做记号，还会用一根绳子将其紧紧绑住。因为老王压根儿就不满足于眼下的一点点小利益，他要做的是将所有的紫晶石树木都连根拔起，这样才能在市场上卖出一大笔钱。于是老王花了几年的时间用来寻找并做记号，以确保树林里的每一棵树都被他用绳子绑住，而另一端就全都连接到了老王的家里。在那间小木屋里，还有一个手臂模样的紫晶石，被老王拿来当做放置镰刀的工具。终于，当所